据第一财经日报报道 ,2018 年10月29日贵州茅台出现史上首个一字跌停板，市值蒸发766亿。继10月29日罕见性跌停之后 ,10 月30日早间开盘后，贵州茅台 600519SH, 下沉茅台股价再度下泻逾 7%, 茅台两日累计市值蒸发 1081.59 亿元。茅台下跌主要原因，三季报大幅不及预期，营收和利润增速创最近四年最差。回顾茅台近几日发布的业绩报告，今年前三季度茅台实现营业收入 522.42 亿元，同比增长 23.07%, 归属于上市公司股东的净利润 247.34 亿元，同比增长 23.77%。这样的营收以及净利润增速皆低于去年前三季度以及今年中报情况。其中第三季度营收以及归属于上市公司股东的净利润仅有个位数增长，远远低于市场此前预期的 20% 增速，成为了压垮公司股价的最后一根稻草。由此对比联想到我们之前曾做过的推文 ,2018 年8月6日。湖南长沙一茅台酒直营店因开展茅台酒让利100元的促销引起抢购，现场聚集近400人，秩序极为混乱，场面一度失控。为了控制现场秩序，民警不得不鸣枪示警，明明说是价格上涨以至于抢购，怎么就突然暴跌了？当时我们就撰文分析，不相信人们会为了100块钱的差价而导致警察开枪，不相信会有那么多人出于囤积居奇的心态去疯抢一瓶自己未必能卖出去的酒。有可能是因为茅台当时已经发现营收在下降，预见到了第三季度的利润的降低，所以为了拉动销售，故意制造了这样一起事件。从现在的实际情况来看，第三季度的营销情况根本没有达到需要警察维持秩序的状况。如果真的发展到了这种程度，怎么可能营收和利润都下降了？为什么会给市场带来如此大的打击？有专业人士认为，茅台的泡沫不在于股价，在于酒价。从2013年茅台酒价跌到800元，到前段时间涨至1499元，现在又涨到近2000元，有点惯性停不下来，但是它不是正常需求。当炒作者把茅台酒炒到2000多元，最后连炒作者都是输家。当然首先损害消费者利益，也损害茅台品牌的利益，最后这个价格一定是撑不住的，炒作者迟到也是受损者。 And 入酒友群价双城234精彩推荐，酿酒机器人能取代人吗？白酒里有微生物吗？只用本地高粱酿酒，白酒的又一个神话破灭了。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